东京火车金线持刀客砍伤十人以后自首。继欧洲之后，美国民间开始反对疫苗护照，华人表示关注。中共打击多个领域，补习班的老师上课中被抓捕。视频显示，深圳暴雨，水深到胸口，司机弃车逃生。大家好，欢迎收看晚间新闻。首先带您关注日本东京奥运会即将闭幕之际，8月6号，在东京的一辆通勤列车上，一名男子持刀砍伤十名乘客，逃逸后自首。东京消防局说，一名男子在一列火车上持刀砍伤了至少十名乘客，其中一人伤势严重。该男子行凶以后逃逸，之后又在一家便利商店自首，目前嫌犯已被警方带走，伤者已被送医。根据一名目击者说，事故发生以后，乘客们纷纷冲出车厢大声呼救，有几十名医护人员和警察赶到现场救援，警方没有透露案件的更多细节。日本在东京奥运期间迎来了广岛原子弹爆炸76周年的纪念日，日本首相菅义伟和80多国代表参加了纪念活动。1945年8月6号上午，美国向广岛投下昵称为“小男孩”的原子弹，整个城市瞬间夷为平地，35万人口中14万人丧生。3天后，美国向长崎投下另一颗原子弹，促使日本6天后投降，第二次世界大战因此结束。76年后的今天，8月6号上午8点15分，也就是第一颗原子弹被投放的时刻，人们在广岛默哀，为当年的死伤者祈祷，并呼吁世界和平。由于疫情，今年的纪念活动规模缩小，包括幸存者、罹难者家属和日本首相菅义伟及80多国的代表，共800人出席了活动。被爆の後遺症に苦しまれる方々に心からお見舞いを申し上げます。象征和平的白鸽被放出，在广岛和平纪念公园的上空环绕飞翔。当年的原子弹几乎摧毁了爆炸中心的所有建筑，但有一座圆顶建筑没有完全倾倒，今天它仍然屹立，并作为纪念物被保存下来。一如往年，广岛市长松井一在发言中呼吁日本政府尽快签署禁止核武器条约，为人类最终完全放弃核武器而努力。被爆地長崎、そして思いを同じくする世界の人々と手を取り合い、共に力を尽くすことを誓います。熊熊的火焰象征对逝者的祭奠，而就在今年夏天，奥运的圣火也在这里传递。奥委会主席巴赫也曾在7月16号到访广岛，开启奥林匹克休战的传统。オリンピックの開催日の間、何日か戦争が休戦されるらしいじゃないですか。本当にすごく嬉しくて、やっぱりこう同じね、あの地球に生きる仲間が。广岛市曾请求奥委会让运动选手在原爆纪念日当天8月6号默哀1分钟。但被奥委会拒绝。不过巴赫表示，在东京奥运会的闭幕式上将会向这场历史悲剧的罹难者致哀。新唐人记者金石综合报道。北加州的野火仍在蔓延，中央山谷的北部的大部分地区被烟雾所笼罩。 These fires are making tremendous runs and it is sometimes very difficult to try to get yourself prepped and out of the wayBefore the fire actually gets there. 警长约翰斯估计，截至到8月5号，该县和附近的地区有超过100多座房屋被大火烧毁。他正在敦促当地的居民做好准备，随时准备撤离。8月6号，加州消防局宣布，北加州的迪克西大火已经吞噬了大约1464平方公里的土地，火灾的面积目前仍在扩大，其中只有35%左右的火势得到控制。迪克西大火已经成为加州历史上的第三大野火。下面我们带您关注一组美国疫情简讯。美国联合航空公司周五宣布，
所有在美国的员工必须在10月底之前接种疫苗，否则就会被解雇。美联航是美国第一家强制员工接种的大型航空公司，不过公司高层此前曾表示不会考虑强制乘客打疫苗，而是交给政府决定。新泽西州州长莫菲周五宣布，在即将开始的新学年中，学校的所有学生、教师、员工和访客，无论是否打过疫苗，在学校建筑内都必须戴上口罩。莫菲表示，强制口罩的原因是连日激增的 Delta 变种病毒病例。目前，美国不允许12岁以下的儿童接种中共病毒疫苗。美国近期的中共病毒疫情不容乐观，不过白宫周五表示，美国不会重新进入封锁防疫的状态，并指出目前的情况和去年疫情初期不同。新唐人记者韩瑞综合报道。目前，纽约市宣布了间接的强制疫苗接种的政策，顾客和员工在室内餐厅、健身房以及娱乐场所都需要有疫苗接种的证明。而这一举措呢，也引发了很多民众的不满。目前，继欧洲多国掀起民间反对浪潮以后，全美国多地也开始出现了民间的抗议潮。自从纽约市成为全美首个将实施类似疫苗护照的城市后，引起民众的反对情绪。The beginning of communism taking over New York City. They tell you, follow what we're telling you to do, but there's no scientific proof that the masks work, that the vaccines work. It doesn't hold up to the Constitution. He is trying to take away our freedom. I think it's the worst thing I've ever heard. I'm not against vaccinations at all. Everyone's health is very important.But there's a threat that we've been living with forever. There's been flus, there's been viruses that's always been around. And these are rights and things that America, we hold like very honored in our life. And I just don't see any risk that would be worth giving up my freedom. Through Liberty Council. 非营利组织自由法律顾问在全美发起了抗议活动，呼吁反对强制接种疫苗的民众下周三中午12点利用午餐时间走上街头表达心声。When we have safety and efficacy issues, when we have other ways to treat our bodies and be healthy, no one wants to be a danger to themselves or to the community. We should not have any force. And even if it was perfectly safe. 目前在美国获得紧急授权使用的三款疫苗都属于实验性，并未获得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的完全授权。而根据联邦紧急授权法 FDA 的说明书以及国际的纽伦堡法典，都授予了人们选择权。You need to stand in solidarity. Whether you agree with the shots, whether you don't agree with the shots, we should all come together at least on this point, and that is, no one should be forced. It's not the government's decision. It's not your employer's decision. It's not even your military commander's decision. It's a personal choice. 自由法律顾问组织表示，抗议活动可能会在每周三持续下去，直到政府、企业、学校等放弃这一强制性措施。新唐人记者雨婷、郭瑞纽约报道。还有不到两周，纽约市将在多种场所要求民众出示已经注射疫苗的证明文件，成为美国第一个实施这个要求的城市。很多纽约的华人对此表达看法。纽约市将在8月16号起实施强制性疫苗文件的规定，要求全市的餐馆、酒吧、剧院等室内公共场所必须要求顾客出示疫苗接种的证明。在法拉盛新开业一个多月的杨子健身房负责人介绍，预计政策对生意有影响，近日来不少会员特地来咨询政策详情。那一点大家听到这个通知都非常积极的来询问，我们会在整个会群发来告诉大家，这段时间一定要把疫苗打好，不然的话在哪个日期之后，如果您没有这个卡片是不能进门的。有民众认为强制疫苗是好事。不强制不行啊，因为啥的，我的大女儿就不相信这东西，到现在她不打，给我气的心脏病都要犯了。我说你必须去打，对你自个负责，对我负责，对我们也负责。哎，没用啊，她不相信，她怕打死了。是为老百姓好，为大家好，这种强制是对的强制啊，在法律上本来就应该是政府应该 pass law， 这是合法的。也有民众表达了反对意见。不要开玩笑，你这个疫苗不成熟啊，出了毛病，不知道什么时候。不是现在有几个人出了问题，就是这样子而已，不是这样，而是若干年之后你不知道会出什么问题。你就算打了疫苗，你一样会成为带源传染。有市议员候选人反对当局硬性规定强制疫苗。
因为有一些人的体质啊、免疫力啊都是不一样嘛，所以有特别的原因，可能他选择不去打这个疫苗啊。当然，不打这个疫苗当中，我们应该有其他的政策来跟我们的人民说哦，可能就是每一个礼拜可以去做个检验。强制疫苗证件的规定将从8月16号起生效，是否将从9月13号起开始执法？新唐人记者柯丁婷、韩瑞，纽约报道。随着开学即将到来，美国大多数的学校已经重新开放，而在大多的州，学校都有权利决定是否戴口罩，而家长对强制口罩令的态度不一样。And a big smile with those eyes. Awesome! It's gonna be a great year. 以乔治亚州亚特兰大郊区的这所学校为例，学生可以选择是否戴口罩。有超过60%的学生选择戴口罩。We've stayed at mask optional and now have adopted the CDC recommendation that we are highly recommending that individuals opt for a mask as an added layer of prevention. 有家长同意，学校让孩子自行选择是否戴口罩。I know cases are rising, but until it's an issue like it was before, I guess it to each his own. I feel like if they want to wear masks, even like if they don't, they don't need to.不过，也有家长反对学校的政策，选择将孩子留在家里。I feel really upset that there's, despite Henry County government putting in a mask mandate for their public buildings, the children are left out of all of these safety measures. I think you should take precautions definitely, and continue to wear your mask. And I'm hoping that everybody does the same. 在加利福尼亚、路易斯安那、俄勒冈和华盛顿州。当局打算强制要求所有学生和教师戴口罩。另一方面，阿肯色、亚利桑那、佛罗里达、爱荷华、俄克拉荷马、南卡罗来纳、德克萨斯和犹他州已经取消了公立学校的强制口罩令。新唐人记者柯丁婷，纽约报道。再来关注，中共在打击阿里巴巴、腾讯等科技巨头之后，中共接着对一系列的产业发布警讯。例如补教业、烟酒，甚至婴儿奶粉产业，有补教老师上课上到一半被暴力踹门拉出教室。网友调侃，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在捣毁情色窝点，结果是在抓老师。继打击阿里巴巴、滴滴出行、腾讯等科技巨头之后，中共打击中国企业的大棒挥向了补教业。The latest casualty from the crackdown is China's after-school tutoring industry. Beijing laid down a harsh regulation that banned private teaching firms from earning profits and raising capital. Companies were also not permitted to hire foreigners as teachers. 中共当局双减政策一出，有地方政府将补教业列入扫黑，甚至是扫黄项目。有补教老师上课到一半被公安掐住后颈拉出教室，留下教室里傻眼的学生。不过，中共挥舞大棒的手没有停下。4号，新华网发布一篇题为《警惕电子烟流向未成年人》的报道，让电子烟概念股集体跳水。5号早盘，华宝国际大跌9%，中原香港下跌超过4%，斯摩尔国际跌幅也达到2%。同一天，中国财经刊登报道，标题写道：科技部网站发文指。饮酒是癌症主因，还说酒气要注意啦。隔天，白酒股贵州茅台股价一度下跌2.8%，五粮液宜宾也跌了3.8%。最新的进度是，中国婴儿奶粉厂商也成为中共的目标。新华社5号在刊登报道，正婴儿奶粉的营销影响母乳喂养，需要加强对母乳代用品营销行为的规范。隔天6号。A 股乳业概念股早盘重挫，西部牧业跌逾4%，妙可蓝多、新乳业、熊猫乳品、伊利股份等跟跌。新唐人亚太电视张麒麟综合报道。中共最近频频出重拳整治各行业，外界分析，中共对私营企业的打击才刚刚开始，未来将出现更多动荡。就连参与中共高层会议的投资者们都透露担心监管不受控。我们连线记者王于鹤，请他来做一个介绍。
好的，《华尔街日报》五日报道，投资者、分析师和公司高管们认为，中共政府开始重新调整私营企业和国家之间的关系，目标是确保这些公司为共产党的经济、社会和国家安全服务。对于北京来说，让外国投资者们满意已经不是一个优先事项，也就是北京已经不再考虑市场是否正当。在过去，为了吸引和保住在华外资，中共往往会优先考虑外国投资者的感受。但在中共病毒疫情席卷全球和美中关系紧张之际，中共越发对内对外强调其集权制度。最近几个月，北京毁掉了滴滴出行的大规模首次公开募股，并对一些大科技公司展开调查。到目前为止，已经有超过10,000亿美元的市场价值蒸发，投资者争相躲避中概股。北京智库互联网实验室的创始人方兴东认为，这一轮监管风暴还没有要平息。报道引述消息人士的话说，7月28日，一场与全球银行和投资公司代表的一次私人会议上，中共证监会副主席方兴海安抚表示，最近的打击行动是为了解决特定行业问题，中国无意与全球市场脱钩。但一些与会的金融家表示，他们并没有被中方的官员说服。北京近来频频动作令投资者们不安。7月24日，官方宣布一项有史以来最严厉的教育行业限制政策，大打价值1,000亿美元的中国课外辅导行业，中国教育类股票应声而跌。8月3日，党媒新华社旗下的《经济参考报》刊文，将网络游戏比作新型毒品，是精神鸦片。报道虽然在4小时后被自行删除，但是仍然引发腾讯和网易等手游股重挫。那同一天，中共宣传部等5部门还发布了一项新的规定，要求治理算法推荐。此举也可能抑制字节跳动和腾讯等公司的发展。现在消息更传出，中共连烟酒、婴儿奶粉业都要开始打击。也有中国科技公司员工告诉《华尔街日报》，中共当局已经开始在搜集公司数据、合同、财务记录、电子邮件和内部通信等等，还以反垄断为由要公司削减市场份额。那让一些投资者和公司官员最为担心的是，监管机构自己似乎也不知道这一切将走向何方。中共政府正在进行的高科技公司调查很少提供细节，没有说明何时完成，甚至在某些情况下，连中共政府自己都没有实施他颁布的具体政策或是给予任何指导。摩根士丹利首席中国经济学家邢自强就表示，这不是中共监管框架第一次出现转折了。但这次的不同之处在于，在美国上市的中国公司成为了目标，让全球投资者都感受到了带来的震动。好的，我们把镜头交还给主播。好的，谢谢王于鹤的分析报道，之后带您关注。视频显示说，深圳暴雨水深到胸口，司机弃车逃生，不要走开。欢迎继续回来收看晚间新闻。最近，中国大陆深圳遭遇到暴雨袭击，街道成河，大批的车辆被淹没。深圳从8月4日晚开始降下暴雨，8月5日一晚平均降雨量达到36.6毫米，其中雨水最强的福田区降雨量达到94.2毫米。6日，深圳气象局对宝安、光明、龙华、龙岗和坪山等区发布了雷雨大风黄色预警。从4日开始，深圳多处地区出现积水，部分地区水深达到行人胸部，道路交通受阻，大批车辆被淹、抛锚，许多人被困在车内，不得不从天窗爬出，弃车逃离。一段网络视频显示，天津有6名警察抓捕一位穿拖鞋的老人，期间还向天空鸣枪，带您去看一看。拿枪了。这段8月6日上传的视频显示，在天津某地的公路上，一位手提购物袋、穿着背心、短裤和拖鞋的老人被3个警察和3个特警一起追捕。其中一个距离老人较近的警察还掏出手枪指着老人，并向天空鸣枪。另外5个警察则冲上前去，踢到老人的拖鞋，将老人打倒在地。视频传出后，网友几乎清一色地对中共警察进行讽刺，
称，一群全副武装的对付一个赤手空拳的老人都需要鸣枪、饭桶。老人手里提的是什么？一、补习资料；二、上访材料传单；三、从超市偷的食物。目前中共官媒对此没做任何报道。之后关注，国民再次警告，中共想用偷来的数据胁迫每一个人，不要走开。欢迎回到晚间新闻。美国前副国安顾问伯明周三在参议院情报委员会的听证会上警告，中共想用从美国和全球偷来的数据影响胁迫每一位政客和平民。伯明说，给人寄档案是苏联共产党的特色，而北京对全球数字网络，特别是 5G 网络的渗透，监视人民的水平创造新高。伯明警告说，中共现在给全世界几百万的外国人建档案，用搜集来的数据影响、瞄准、恐吓、奖励、侮辱，乃至最终分化，从而征服人们。中共偷到的数据已经足够给每一个成年美国人建立档案，甚至包括一些孩子。对北京来说，这符合政治战的规则。日前，一个为中共大外宣服务的社交媒体网络被 Twitter、脸书等平台封杀，其中涉及到350个虚假用户的账号。致力于打击虚假信息的非营利组织信息复原中心周五发布报告，揭露了一个由350个假账号组成的庞大的中共大外宣网络。这350个假账号串联发布亲中共的言论，或以漫画的形式丑化反共人士，或反复否认新疆存在人权侵害问题，其言论和立场与中共媒体宣传高度一致。信息复原中心表示，许多伪造账号多数都使用人工智慧自动生成个人照片，而所有合成照片都把眼睛放在同一位置上。根据这份报告，脸书、推特和 YouTube 均表示已经移除了这些假账号。新唐人记者乔安综合报道。美国七月份增加94万工作岗位，就业强劲，超过预期。不要走开。欢迎回到晚间新闻。美国劳工统计局8月6日发布最新的就业报告显示，今年七月份，美国新增94.3万个工作岗位，失业率降到5.4%，是自去年8月份以来出现最大的就业增幅。在疫情期间遭受到封锁重创的餐饮业，仅七月份就增加了大约25.3万个工作，成为就业增长的最大贡献者。拜登在白宫发表讲话时说，七月份强劲的就业数字表明，在持续了大约一年半的瘟疫大流行之后，美国的经济正在呈现复苏的势头。不过他也表示，在当前 Delta 变种病毒病例激增的情势下，要推动经济复苏，还有许多工作要做。感谢收看本期的晚间新闻，祝您周末愉快，下周一再见。